这时，令人何等震惊的一幕！蝎子女被飞坦划伤脸部后，竟直接把尾巴给拔了下来。随着一声声的哀嚎响起，貌美如花的沙蚕瞬间变成怪物。飞坦见状，纵身一跃，跳到沙蚕背上一刀刺下，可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刀居然断了，而沙蚕也顺势反击，用出放出息的手段，将气机重飞坦身体躲闪不及的飞坦，只能用肉身硬扛攻击。见此，科特询问众人：“不用上去帮忙吗？”结果没有一个人愿意。芬克斯表示，在飞坦失败后， 其他人才会出手。之后，几人还争论起接下来的出场顺序，这让科特彻底无语，觉得幻影旅团就是彻头彻尾的疯子。就在这时，飞坦的左臂再次受伤，嘴角也被打出了鲜血。芬克斯见状，嘲讽：“需要换人吗？”结果这话彻底激怒飞坦，只见他念出神秘的咒语，气也变成可怕的暗青色。旅团的人见状，立马撤退。这是飞坦生气时 才会使用的绝招，但千万不能留下来观摩，因为会无差别攻击，而且波及的范围还很广。随着咒语宣读完成，飞坦瞬间换了一身衣服，气也比刚才强了几十倍。之后，他召唤出一颗念球飞向天空，立即幻化成烈阳，产生强烈的爆炸，整个山洞被瞬间轰塌，而沙蚕也死在烈日的烘烤下。事后，几人开始巡视山洞，看看还有没有漏网之鱼。结果却发现被沙蚕变成怪物的居民们。 众人祈求芬克斯出手杀了大家，但作为流星街的居民，芬克斯不允许众人这般懦弱。想要得到解脱，也必须是在战斗中死去。不久后，芬克斯还是杀掉了所有人，但这种屠杀他再也不想经历了。这时，侠客突然接到信长的求助电话，芬克斯这家伙嘴上说着不去，但每次比谁都积极。 侠客与飞坦见状，嘲笑他就跟单恋的少女一样，气得芬克斯举起石头不断朝二人砸去。与此同时，小杰和奇亚开始潜入东果陀国家，而他们阻止蚁王的时间也只剩下9天了。上岸后，奇亚告诉小杰，登岛容易，但想要潜入进去异常困难。这里有个名为“知组”的强大检举系统，他们掌控着国家的情报，发现敌国的间谍就会有奖金，拦截逃亡的人员奖金会更高，检举超过一定次数，成员的等级还会上升。相反，传递假消息或者背叛组织，所有成员都会受到处罚。 可谓是赏罚分明，因此所有人都会格外卖命，这也为他们的潜伏工作带来巨大的难度。这时，两人突然发现一个村庄，顺着血迹，他们找到一处埋尸地。奇亚在这一刻终于明白国民大会的目的，以他为借口的话，就算城镇和村落里的人突然全部消失，也不会引起别人怀疑，这样就避免了骚动与反叛的可能。 而猫女的目的就是用念，从500万居民中挑选出5万人组成军队。没有被选上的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想要阻止挑选，就必须制服被猫女操纵的执行者，从而制造混乱。但按照尼特罗会长的计划，小杰他们隐藏在暗中最好。至于如何选择，奇亚将决定权交给了小杰。 小杰表示直接动手，挑选既然开始了，那就没办法袖手旁观。对此，奇亚也表示认同。但这件事只能交给他独自完成，因为猫女才是小杰的对手。之后，两人开始分头行动。可就在小杰休息时，一只蛇形嵌合蚁突然找上门来，对方用尾巴作为弹簧，在树林之间来回弹跳。小杰躲闪不及，被对方的尾巴缠住。下一秒，他凭借蛮力撑开束缚，随后飞向天空，举着拳头朝嵌合蚁砸去。巨大的冲击力直接将对方轰倒在树上。之后，小杰准备躲起来等待计划开始。 可他没有察觉到自己早被变色龙蚁跟踪了，于是没走几步，又遭到蝙蝠蚁和猫头鹰蚁的拦截。